大家好，我是坤坤。今天呢，给大家分享一个可以帮助健脾的动作。大家都知道呢，这个脾呀可以运化水湿。那脾如果运化水湿不利的话呢，就会容易产生痰，百病呢皆为痰作祟。那身体上有湿气化为痰出不去，就会让身体有各种各样不适的情况。而且呢，脾有病，其气流于两臂，意思就是说呀，这个脾如果不太好的话，那我们两臂就是在腹沟区域的位置，这里会有邪气。那今天这个动作呢，可以帮助打开腹股沟，去灵活到我们整个髋关节，去帮助脾更好的运化水湿，把这些邪气更好的排出体外。那这个动作呢，我们需要一个辅助用具。我在这里放了一个普拉提甜甜圈的小球。大家如果在家里没有这个球的话，可以用一个小马扎或者小板凳，稍微矮一点的。当你练得熟练以后，再用高的然后身体呢站在这个辅助用具的后面，双手可以叉腰，去观察到我们的骨盆是稳定的，然后小腹稍微向内收。现在看，我们将右腿向上抬起，去绕过这个球，这样打开放下来，然后反向打开放下来。有的人在刚开始做的时候，甚至能感觉到髋关节这里咔咔的响，去多做几次，让血液可以更好的充盈到这里。我们这样去做的时候左右两条腿各30次为一组，可以去做3到5组，整个下来也就几分钟的时间。速度和力度呢，可以跟随你的这个熟练程度慢慢的增强。比如说我一开始只能做30个，就觉得很酸或者很累了，后来经过练习呢，慢慢能够长到50个，这样去练习。组与组之间停留不要超过30秒，在15秒左右就可以了。停留一下，调整2次呼吸，然后再继续，不要停上很长时间再去做第2组这个动作有一个注意事项，就是在练习的时候呢，保持小腹向内收，不要把腰顶出去。如果我们是这样去做的话，会容易让腰椎受力，要收着肚子，不要把腰顶出去，小腹要内收一点，保护好腰椎，这是它的一个注意事项。那这个动作呢，你坚持下来以后，对脾胃真的是非常好。你可以坚持2个星期以后，你会发现，由于这些湿气留存在身体里面排不出去的一些问题，比如说呢，肚子总是容易胀，大肚子上厕所大便不畅或者是便溏甚至口气口臭这些情况都会得到一些明显的改善。坚持锻炼，让我们的身体更健康，远离亚健康状态。今天呢，在这个视频里把这个动作分享给大家，希望大家能够坚持。